大家好，我是莉莉。今天这一期视频呢，教大家做一道菜，就是豆腐炒猪肉。首先呢，要先把这个豆腐跟猪肉先切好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开始吧。好了，现在呢，已经把这个锅给洗干净了。菜呢也已经弄好了，接下来最最重要的是什么呢？我带大家去看一下。接下来非常非常重要，这一步绝对不能错。要温柔。旺旺同学，旺旺同学，李旺旺同学，起来做晚餐咯。猪肉我已经切好啦，豆腐我已经切好啦，过来炒一炒啊。最重要的一环失败了，所以呢今天就由我来做吧，那个不好吃也没办法了。之前跟大家说过啊，我做菜不太好吃，能吃的水平，所以呢哎呀，那就我尽量了，今晚我来做吧。然后再简单料理一下。我们家的大厨就一起床了，我也不用做菜了，哈哈。现在准备要腌一下。本来我以为要自己做菜了，哎呀，不过我家弟弟起床了，那个还是有一点起床气的。刚才我们家做菜做的好吃的秘诀是什么？就在我弟弟身上。因为他，哎呀，炒菜好吃。你看，这是刚才的那个酸菜的一颗心，很好吃的，味道还可以，不会特别咸。甜不？别舔我好不好？怎么样？看啥看？起锅，热油。噔噔噔，新鲜出炉，豆腐炒猪肉。小奶猫，游刃有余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噔噔噔，这就是今晚的晚餐：豆腐、香菇炒猪肉、酸菜，还有这个油麦菜的汤。好了，现在呢，我们准备要吃晚餐了。今天大家吃好喝好，然后过一个愉快的周末吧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